可以全国通办了，然后我们也不用带上我们的户口本了，然后我们就第一时间就在平台上，然后预约了，就在西城区，然后进行结婚登记。我们也非常荣幸能够见证这个这个国家的便民政策正式落地的这种重要时刻。婚姻登记全国通办，真正实现了让数据多跑路，群众少跑腿。